女孩在沙滩发现了一个奇怪东西，她兴奋跑过去用手翻看，却将一旁的妈妈吓得魂飞魄散。这是一名死亡没多久的女高中生。警方赶来尸检，发现女尸虽在海边呈现出溺死状态，肺部却缺少盐分，反而充斥大量虫卵。尸体脑后有非致命击打挫伤，一看就是打晕后溺死抛尸海边。当派翠特跟同事来到现场，发现这里聚集了大量青少年，正自发举行对女孩的追悼仪式。派翠特注意到人群中有个打扮独特的男生，这时一男一女主动向几人搭话。女孩声称自己是死者克里斯的闺蜜，身边的男生是他们的朋友维恩。克里斯还有个男友名叫丹尼，以及另一个朋友安迪。他们跟死者克里斯最后一次见面是在3天前的海滩。克里斯很喜欢在海滩独自观看夕阳，一直到很晚才回家，所以他们对克里斯的死亡毫不知情。但闺蜜实在想不通，究竟是什么人要残害无辜的克里斯？他为人和善，没有仇人，几乎整个小镇同龄人都是他的朋友。闺蜜祈求警方一定要将凶手绳之以法，以告好友克里斯的在天之灵。同事让闺蜜留下号码以便联系。派翠特却问出了一个奇怪问题：如果将克里斯比作一种动物，你认为会是什么？闺蜜回答说是温柔乖巧的兔子。接着上司来到克里斯家中走访调查，得知他的母亲早年去世，父亲不负责任，留下一个弟弟和妹妹由他一手照顾。父亲上一次见到克里斯是几天前，直到今早才惊觉女儿不见。上司问他克里斯跟什么人走得亲近，父亲说出了6个人的名字，除了克里斯的闺蜜、好友维恩、安迪以及男友丹尼外，还有一个男生和女生，其中的女生已经因为犯罪坐牢，男生则有暴力殴打妇女的前科。上司回到警局，找到该名女生，告诉了她克里斯身亡的消息。女生感到非常惊讶，但对于凶手她也毫无头绪。唯一能提供的线索就是克里斯在和一个老男人交往，虽不知对方名号，但知道他的床上功夫不错，还喜欢听50年代猫王的歌曲。上司又带人前去抓捕另一个男生，可当抵达对方住所，却发现派翠特竟然也在这里。他们把男生带回警局，上司怀疑男生就是杀人凶手，还认为他跟克里斯发生了关系，但男生坚称自己不是那种人。他虽然喜欢跟高中生一起玩耍，但还是保有良知，绝不会和未成年人发生关系。派翠特认为男生没有说谎，因为他了解过男生殴打妇女的事情，是因为对方在伤害一只海豚，所以他才不得不出手。且克里斯头发上有男生同款发饰，足以看出他对男生的崇拜和敬仰。得到派翠特的认可，男生很开心，说最后一次见到克里斯是3天前的傍晚，当时他和朋友们在海滩开派对。上司对此感到疑惑，因为闺蜜之前跟他们主动搭话时，从未提过他们举行过这个派对。这时法医送来最新消息，克里斯的死亡时间是2天前的早上，也就是说，这场被闺蜜故意隐瞒的派对，成为了解开死亡之谜的关键答案。派翠特和上司找到闺蜜4人，双方刚一见面，派翠特再次问出了一个奇怪问题：如果用一种动物比喻自己，你认为自己是哪种动物？4人虽不理解，但还是乖乖作答。安迪说自己是海豚，丹尼是虎鲸，维恩是老虎，闺蜜则是一只鹰。派翠特点点头，显然得到了满意答案。当问起为何要故意隐瞒派对的事情，闺蜜说那只是聚会，不是派对，他们也不是要故意隐瞒，因为众人正在准备申请大学，如果被学校得知他们聚众喝酒，肯定会失去申请大学的机会。最关键的是，那片海滩是丹尼父亲的地皮，如果被他知道，肯定免不了一通批评。且当晚他们在海滩没有待太久，10点半的样子就结束，各自回家。爱护环境的克里斯主动留下来，负责清理打扫他们制造的垃圾。说到这里时，闺蜜又补充了一句，当时克里斯似乎在等待某人，因为丹尼想和他一起回家却被拒绝。听到这话的丹尼立马就急眼了，赶忙制止闺蜜再继续说下去。而这一幕落在派翠特眼中，明白这个看似坚固的小集体此刻正在逐渐走向破裂。最后派翠特问他们是否知道一个年纪大约50多岁，喜欢猫王流行音乐的人。丹尼表示他父亲老丹很喜欢猫王。派翠特听到这个答案很满意，因为他已经在心中对凶手有了想法，接下来只需要逐一验证即可。接着派翠特和上司来到一处工地，因为警方经过调查后认为这里很可能是案件的第一案发现场。派翠特注意到这里有一个蓄水池，长期不换水必定导致里面长满虫子，还有一处燃烧过的岩石火堆，以及坚硬到足以撞死人的挖机铲斗。这里的每一处环境都满足了克里斯的死亡条件。从包工头口中了解到，这是属于丹尼父亲老丹的施工场地，位置就在沙滩边上。原本安排了值夜班的保安每天看守，
可最近几天保安莫名失踪，也不知道人跑到了哪里去。说话间，派翠特开始打量周遭环境，当看到一处水泥墩时，他大吃一惊，因为在上面有一个肉色凸起，看起来就好像是一个人的鼻子。他猜测这应该就是那个失踪的保安。这个发现让上司头都大了，一起命案还没结束，新的命案又出现。很快警方人员抵达现场，老丹也接到通知来到了这里。可面对自己工地出了人命，他非但没有停工接受调查的意思，还勒令工人们继续工作，不准懈怠。派翠特叫住想要离开的老丹，问他是不是跟克里斯在交往，还调侃他床上功夫应该很不错。老丹被说得面红耳赤，他极力否认自己强迫过克里斯，还说派翠特要是再这样无理，他就给警局局长打电话撤他的职。派翠特丝毫不受威胁，让上司以侵犯未成年的罪名把这个老混蛋给抓起来。老丹一气之下给了派翠特一拳，这导致他被成功带到了警局。面对审问，他态度嚣张，既不承认自己跟克里斯的关系，但也没有否认。看着他那嚣张跋扈的态度，派翠特确认他跟克里斯上过床，但不知道对方究竟是自愿还是被迫。但有一点可以确定，老丹并不是杀害克里斯的凶手，保安的死跟他也没有关系，因为他没有为杀人罪感到慌张，只是一心为强奸罪辩解。派翠特心中的凶手人选被排除一个，她决定现在去验证后面的人选。她给闺蜜4人打去电话，让他们一起到工地上集合，说为了抓住杀死克里斯的凶手，现在需要他们的帮助。4人在派翠特的引导下，信誓旦旦地承诺，只要能抓到凶手，就算是最亲近的人也可以出卖。眼看洗脑成功，派翠特向他们透露，克里斯的死可能跟某种三角恋有关，现在有2个人选，其中一个就是丹尼的父亲老丹。接着他告知丹尼，他的父亲跟克里斯有一腿。丹尼不可置信地否认拒绝，一旁的闺蜜立马表示这是真的，而且他们其他人都知道。丹尼不知如何解释，只好说克里斯一直都喜欢大叔，他应该是自愿的。派翠特又问在案发当晚，克里斯等的人是不是老丹？闺蜜直接抢答说是的，这让丹尼很尴尬。幸好一旁的安迪站出来打圆场，认为这不能直接说明老丹就是凶手。派翠特提出了一个办法，他会一些催眠的小把戏，所以希望他们配合一起接受催眠，让他知道案发当晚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很快催眠开始，4人按照派翠特的指示闭上眼睛，渐渐的他们似乎有了反应，其中闺蜜的反应最大，她突然尖叫一声，说看到了老丹站在对面的岩石上，朝他们的方向紧盯着克里斯。此时旁边的丹尼感到无比震惊，说闺蜜简直就是在瞎扯，她的父亲绝不是凶手。但闺蜜坚称就是看到了老丹，还说她也不能控制看到的东西。一旁的维恩也站出来帮着闺蜜说话，这让丹尼非常生气，一怒之下起身离席。维恩和安迪告诉派翠特，老丹就是杀害克里斯的凶手，然后也跟着离开。等到第2天的警局内，派翠特早早叫上上司跟他一起等待，说今天就有凶手回来自投罗网。刚开始上司还不信，结果下一秒闺蜜走了进来，她询问警方是否将老丹逮捕。上司遗憾地告诉她，案发当晚老丹有完美的不在场证明，所以他根本不可能出现在海滩边。闺蜜显得有些难以置信，表示她确实在催眠中看到了老丹，自己是绝对不会错的。派翠特这时告诉她真相，其实当晚所谓的催眠是假的，他只是假借催眠的名义测试他们4人之间谁是凶手，毕竟只有真正的凶手才想要及时撇清关系嫁祸他人。之前闺蜜说过，她认为克里斯是兔子，自己是老鹰，这说明在她潜意识里，自己跟克里斯是猎手和猎物的关系。面对派翠特的推理，闺蜜知道自己已经无路可退，她只好交代在案发当晚他们开派对时被保安发现，双方在冲突中，丹尼推了保安一把，导致他撞到挖机铲斗，一命呜呼。当时几人都很慌张，唯独克里斯冷静地想要报警，可在其余4人看来，这只是一场意外，他们不是要故意杀人，更不想因此丢掉自己的前途。于是在争执中，丹尼一时冲动打晕了克里斯，接着又把他按在水里淹死。看着闺蜜声泪俱下的讲述，派翠特全程都是面无表情。这时有人通知说丹尼来到了警局，他来的目的是想为自己父亲辩解，结果派翠特直接说他杀了人。丹尼一下子懵了，当他来到审讯室看到闺蜜时，这才知道是闺蜜出卖了自己，于是他坦白说保安确实是他失手杀害，但克里斯却是被闺蜜打死的，还说闺蜜其实一直在嫉妒克里斯。听到这话的闺蜜瞬间暴走，声称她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丹尼，如果克里斯真的报警，那丹尼下半辈子都只能在监狱度过。眼看2人争吵不休，这时安迪和维恩也来到了警局，他们还没开口，
派翠特就直接挑明他们也是凶手之一，接着将两人也带到了审讯室。当4人在这里互相看到彼此，一时间全都傻眼了。派翠特也开始还原真相。当晚，丹尼失手杀害保安，克里斯想要报警，却被闺蜜打晕，但她机智地将责任均摊，联合其他3人一起溺死了克里斯。这样一来，他们就是命运共同体，确保谁都不会把秘密说出去。可随着警方不断调查，闺蜜感到越来越害怕，便想将丹尼的父亲当作替罪羊。可丹尼不愿让父亲坐牢，这才导致4人最终分崩离析，先后来到警局想把罪名嫁祸他人。最后4人被绳之以法，老丹也因为强奸被捕。只可惜善良的克里斯原来竟是死在了最信任的朋友手中。